交易大门关闭，凯尔特人按兵不动，他们没有引进任何球员，当然也没有失去任何的球员。在赛季初，凯尔特人就被评为是最让人失望的球队，原因就是上赛季在海沃德赛季报销，欧文后半赛程没法打的时候，绿军众将团结一心打入了东决，让人们看到了这支球队的潜力。但是本赛季打到现在，他们却还不如上赛季，球队战绩与同期相比下滑不少，球员心态也出现了问题。这其中受到了交易传闻的影响，塔图姆、杰伦布朗、罗齐尔都陷入了交易传闻之中，尤其是与浓眉的联系，但最终交易没有完成。但是对于年轻球员来说，这样很影响心态，就像湖人那帮年轻人一样，塔图姆和罗齐尔相比，上个赛季的经验都相对平庸了一些。再有就是天赋的问题，丹尼安吉组建的这支球队天赋超群，有全明星，有众多潜力新星，当人员不整时，大家可以相互依靠，因为没有特权球员。但当全员齐整时，情况就不同了，随着外界的干扰增多，年轻球员难免会有当老大当首发的想法。我们也看到了今年的绿军出现了不少不和谐的声音，最近两场比赛凯尔特人打得非常不好，都是经历了大比分领先然后被逆转的事情。前天在与湖人的比赛当中领先18分被逆转，最终被隆多绝杀，今日又在与快船的比赛中又是在领先28分的情况下最终输了11分，下半场彻底崩盘。赛后两位主将也显得很无奈，得到19分、5篮板、3助攻的海沃德表示，非常令人失望，非常沮丧，这是刻骨铭心的感觉，我现在只能说回去看看录像，总结一下问题。马库斯·莫里斯更是直接不满队内的一些球员，强队需要球员为彼此打球，但我们不是，我只看到了一些独立的个体，他们只顾自己，现在的比赛毫无乐趣，今晚我们的表现不可以接受，毫无态度，没有任何硬度，要想成为总冠军级别的球队，这种垃圾表现必须改变。